啊，除非我跟他们说我被船长打了，啊，然后熊被炸掉，但是可信度不高。左边这几头狼是把我卡得死死的。哎，这里有个人上来了，这个人怎么会去那个地方的呀？这里因为我技能也不好啊，所以先不管他。我们继续去布置我的陷阱，捡了一根骨头啊，可以搓一个图腾。可以生个火啊，造个图腾刚刚好。